玉里镇长龚文俊因为涉嫌贿选遭判刑解职，县政府上个星期派任镇公所秘书詹秀聪代理，并且选在今天举行宣誓就职。不过小犬台风来势汹汹，宣誓就职典礼一结束，正式代理镇长一职的詹秀聪就立即和县长召开视讯会议来坐镇访台。县政府民政处副处长吴俊义兼交下玉里镇代理镇长詹秀聪宣誓就职。玉里镇第十九届代理镇长宣誓誓职。玉里镇长龚文俊因涉嫌贿选遭判刑，八月份即刻解职。两个月的空窗期，台风是接二连三的登陆侵袭，镇公所秘书詹秀聪运筹帷幄，成为了县府派代人选。上周派令下来后，县政府也选在今天四号办理宣誓就职典礼，地方机关首长、部落头目及里长也都出席庆贺。大家好，推动玉里镇的发展，希望玉里镇在张镇长的带领之下能够振臂长勇。在台风天宣誓就职的代理镇长詹秀聪，典礼结束后即刻与县长召开防灾视讯会议坐镇防台。那因为今天就职啊，突然台风来搅局，会不会觉得是什么样的心情来去看这个？我是怎么说？临危受命啊哈，那我当然我会尽我自己的力量，我会跟公所同仁、公所团队能够配合，然后把一些我们既定的一些计划能够尽快去执行，因为现在年度也快结束了。面对小犬台风来势汹汹，走马上任的代理镇长詹秀聪一切以防台工作为优先。记者石玉兰玉里镇采访报道。